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就在刚刚，以色列出动了一些装甲车和空中打击力量，对加沙地区进行了一系列的炮轰。炮轰之后呢，以色列的部队重新回到以色列地区。那这样的动作呢，我认为是战争形势稍作缓和因为我们看到沙特阿拉伯支持巴勒斯坦重新建国，然后美国呢这些政客也是想让以色列的进攻，特别是地面进攻最终能够终止。然后国际社会的一些舆论也偏向于巴勒斯坦。那这种情况下呢，我认为战争进一步扩大这个影响进一步扩大的这个可能性已经逐渐缩小。这种战争趋于缓和的情况下，我们看到道琼斯工业指数目前正在触底于33000点。那这个位置我们看到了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之后，做了对称性的日线级别下跌，并且呢接近了底部位置33000点。那这个位置呢大概率会出现一轮反弹行情。那目前来看，比特币和黄金具有高度的避险功能。那在美股能够出现缓和趋势的状态下，那么我认为比特币会在近几个交易日内出现一个相对的高点，并且呢在高点35000点出现之后，在高位震荡后出现阶段性的顶部。那么我们也看到了比特币在这轮行情当中已经走出了一个完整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其中有突破性的10月16日这里是一个假突破，是因为 SEC 通过了 ETF， 但是假消息。假的消息让比特币突然上攻了3万点。这里面这个位置我们看到了突破了1440均线、1690均线，并且站上了28000美金的一个波谷连线，构成了一个压力位。突破之后呢，完成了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当中的一个悟空阳线，然后走八节阳线组、沙僧阳线组和前2天的唐僧阳线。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完成之后，根据我们 K 线吸油战法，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就有可能会发生小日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的调整。那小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10月24日23点走出了一个悟空阴线。那么震荡过程当中，始终围绕这个悟空阴线，就有可能发生八节阴线、沙僧阴线、唐僧阴线，最终形成小日线级别下跌吸油，并且基于这个小日线级别下跌吸油，我们把时间级别调整到4小时级别，就可以看到4小时级别上10月24日0点，这里出现了一个4小时级别悟空阴线，有了这个悟空阴线，就可能发生4小时级别下跌。因此行情在完成日线级别上涨吸油之后，目前我们是看一个高位调整，容易走出4小时级别下跌吸油的调整。但是根据我们 K 线吸油战法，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日线级别上涨吸油之后，4小时级别调整完成之后，它可能会在高位形成一个收敛三角形，然后做一个接力式的上涨。特别是在本轮行情突破了32000美金之后，我们看到一个新高正在冉冉升起，新高走出来之后抵达了35000点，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就容易走接力式的上涨，并且通过合并 K 线，我们可以看到周线级别上周线级别上，早在6月份我们就看到了周线级别悟空阳线，后面的 K 线呢，6到10月份走出了一个悟空阳线的干扰性 K 线，也叫腰个 K 线。这个腰个 K 线走完之后，干扰了我们对多头趋势的一个正确判断。那么在本周呢，我们看到周线级别上已经正式确立了8节阳线。周线级别悟空阳线和悟空阳线组走完之后，走8节阳线，上方就可能走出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因此呢，周线级别上涨吸油正在冉冉升起呢，日线级别上涨吸油调整之后日线级别上涨吸油调整做4小时级别震荡调整，形成收敛三角形，并且围绕这个收敛三角形继续突破的话，我们将会迎来周线级别冉冉升起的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最终呢，我们会看到接近5万美金的比特币在下一轮减产牛市到来之前。那同时呢，我们也看到了市场当中一个非常积极的信号就是这个位置以太坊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它是围绕一个长达1年的下跌收敛三角形做调整，接近三角形
焦点这个区域附近开始跌破，跌破之后呢，我们看这里已经形成了一个周线规模的下跌，但是下跌不是永无止境的下跌，我们看到前低这个位置 0.048， 目前低位已经非常接近之后呢，敲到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在今天出现了一个阳线，这根阳线呢，让以太坊和比特币的比值出现了反弹之后呢，我们看到以太坊做出了一定的领涨，虽然目前短暂因为美股因素它开始出现了一个回撤，但是我们在这个位置上看到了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并且呢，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它的这个上涨的位置刚好处在比特币对 USDT 收敛三角形焦点的这个位置，我们认为焦点处是存在黑洞的吸引力作用的。那么在这个吸引力作用下，我们看到日线级别上涨吸油，那么伴随同步比特币的调整之后，我认为以太坊会走出一轮领涨行情。这轮领涨行情的重要的影响的关键就在以太坊和比特币的这个比值上，这个比值如果一旦出现大规模的反弹，甚至是反转，那么将迎来以太坊爆发式报复性的上涨行情。那么我们也可以把这个日线级别打开之后那日线级别确定走出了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那基于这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把时间级别敲到周线级别，就可以看到以太坊事实上同步了比特币，在周线级别上走出了悟空阳线和八戒阳线，那么就有望走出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因此这轮行情微妙之处就在于可能发生的外围市场道琼斯工业指数的反弹会让比特币的行情走弱，但比特币只是高位调整震荡，那么在调整和震荡过程当中，以太坊可能会迎来爆发式报复式的反弹，并且它的反弹会带动市场当中非常多的山寨币走出一轮牛市行情。然后呢，我们看什么呢？我们的多空实时的币种结构图我们这个网页打开的有点慢大家稍微耐心等待几秒钟我们打开这个多空数据来看今天早盘时间段我们就看到了非常多的多头币种，但晚间随着比特币和以太坊的它伴随美股的一个震荡调整因为比特币和以太坊大多数时间都伴随美股只有美股震荡或者走势缓和的时候它容易出现上涨行情。那么主流币的缓慢下跌调整，那让大多数山寨走出了多头早盘的时候我们看到满屏幕都是山寨币的多头，但是晚盘时候4小时级别特别重点注意的是4小时级别仅有这两个多头币种但这个没有什么太大关系，因为那个以太坊很快，我们认为以太坊很快会迎来一波报复性的反弹，必然会带动山寨币板块集体爆发，并且出现山寨币板块的轮动效应。那么最近几天涨势非常好的肯定是 TRB。我们看到TRB 是本轮行情当中的发动机和引擎。对于 TRB 来说，我们看到小日线级别上虽然今天很多群友表示TRB 处在高位了，到达$120附近应该会有所调整，但是我们看到 TRB 这个永动机式的盘眼依然非常强势，并且呢，在日线级别上已经进行到了第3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周线级别上，我们看到它的强势在哪儿呢？它的强势是在周线级别上连续上攻几乎看不到阴线，只有10月初的行情当中它略做了一定的调整。那周线级别我们进行分析，周线级别上走悟空阳线、八戒阳线、沙僧阳线组合、唐僧阳线之后，目前正在进行的是下一轮的周线级别上涨。那 TRB 能不能追呢？作为盘眼来说，可以有仓位，但一定不要追高，因为我们会员频道布局的位置非常低，我们大概是在9到$11这样的一个区间，看到它发动了4小时级别的突破之后，
在底部进场的这个时间呢，大概是在9月末的行情当中啊，我们在9到11美金这样的一个区间进场之后，那么目前获利已经是10倍有余。那么你如果在高位进场，非常容易被空头绞杀，所以呢，一定要调整到一个结构。这个结构呢，我们可以看9月底到10月中旬的这个结构，它形成了一个收敛三角形，并且压到了4小时级别的144、169附近之后，是一个好的进场的结构和位置啊。那么目前对于 TRB 来说，它是单边上涨啊，它是一个轧空的节奏。所以呢，目前来说不进场，后面这个结构走到尽头，特别是容易走一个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区域，它容易发生一个下跌，做出4小时级别以上调整之后，才是一个好的进场的位置。那么 TRB 目前还很强势，这种情况下，很多类似 CFX 这种Mina 这种币种会走出轮动行情，所以呢，关注的重点是看强势币种，布局目前稍弱势的币种。比如说呢，前天我们提到了 Link， 因为它这个 Link 在我们 iCoin 的热搜榜当中榜上有名，但是它的涨幅一直是排在是落后一点的位置，但是它热度在。成交量也非常大，所以呢，应该考虑布局这种热点低位的币种。那么节目的最后呢，我们还是看一下我们的多空实时的数据这个我们看倒数第二个，这个是我们在跑了1个月，然后27000美金的账户有了860美金的盈利之后目前重新开跑之后，今天最高峰的时候盈利率接近2%，有大概500多美金的盈利。这个账号呢，相当于仅仅开跑2天第一天是24号，那么今天是26号，仅仅刚跑2天就达到了最高2%的盈利率刚刚随着比特币的调整，目前盈利率有所回落，但是呢，我们在行情当中看到本轮行情最大回撤的时候，我们的盈利率的低点呢，大概是在负的2.5%。这样的话呢，随着震荡行情的出现因为我们这个策略更多的时候容易在震荡行情当中，而不是单边行情当中获得最大利润。所以呢，在这个轮行情当中，我们会看到我们的盈利率有可能会出现爆发式的增长。目前我们的量化的盈利率特别是年化已经遥遥领先于市场当中一些网格或者马丁的传统策略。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感谢大家，再见。